因为以前睡一觉起来还是觉得身体沉沉的，头有点昏昏的，就是睡再久都睡不饱的那种感觉。但是自从戴牙套之后，每天起来都觉得很有精神，就真的有睡饱睡足的感觉。就是我去大医院检查，发现自己是构造上真的也是比较容易打呼的，因为我的气管比较小之外，我的喉咙这一圈也是比较小，所以就是睡觉的时候一放松就容易打呼。虽然说有查到其他的治疗方式，像是射频这种手术，但是因为那种很容易会再复发，而且费用又比较高，后来就经过不同比较之下，发现许医师的养生牙套，觉得可以试试看。后来尝试之后，效果是真的不错。我是有试过枕头，就是可能调整枕头高度，但是都没有什么太大帮助。后来就先去大医院做睡眠检查，原本想说就在大医院做那种牙套型，但是因为那个时间上配合不了，后来就查到许医师这边，给许医师做之后，觉得许医师很不错，就是连治疗蛀牙的技术都还很不错，所以就觉得很喜欢这边。打呼会把男友跟家人都吵醒，会影响到他们的睡眠，我觉得这样也不太好意思。后来就上网查资料，发现说哦，其实打呼不单纯只是打呼而已，对心脏整个身体都会有影响，所以就觉得这问题很严重，觉得说不行，我真的要赶快治疗。而且因为我有越来越严重的趋势，因为跟男友在一起时间蛮长，一开始他说我的打呼情况没有这么严重，但是后来近几年就是有越来越严重，就是越来越大声这样子。后来想说不行，真的要赶快去治疗。使用前就是睡觉睡起来之后，他都会觉得说好像没有睡饱，就睡再多都睡不够，而且情绪上也会容易影响，因为没睡饱真的对情绪有很大的影响。后来戴了之后，就是除了精神状况变好之外工作也真的会比较脑袋比较清晰啦，然后情绪上也会比较稳定。